一名确诊的洪姓男子在新北市双和医院持刀砍伤了3名护理师，连带让前来压制的员警3人深陷染疫危机。好在3名员警跟护理师 PCR 一采阴性，正等待第2次 PCR 检测的结果。不过，洪姓男子之后行为不但没有收敛，还在病房对护理人员吐痰，就怕危及到护理人员安全，卫福部不忍了，将洪姓男子送往戒护病房，离开双北市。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上，也有人发起了联署，希望医疗暴力的施暴者日后可以在健保卡上注记，让可能接触到的医护人员提高警觉。卫福部双和医院日前发生的持刀砍伤医护人员的医疗暴力，让各界哗然，大家纷纷指责。没想到这名洪姓男子犯案后态度不收敛，传出他还对护理人员咳嗽吐痰，指挥中心也不忍了，把他转往戒护病房，要离开双北地区。情况是非常的不稳定，所以我们现在也跟地检署也协商好了那就移往戒护病房，那不是在双和了明明是确诊病患，但这名洪姓男子却持刀伤害救治他的3名医护人员，连前来压制的派出所员警也跟他处在同个环境10小时，增加染疫危机。好在现在护理人员跟员警快筛和 PCR 都是阴性，正在等待第2次的 PCR 结果。就怕医疗暴力让医护人员心里恐惧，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也有人发起提议，希望注记医疗暴力者的健保卡，还要让施暴者的部分健保权利可以被剥夺。短短几天，已经有25000多名网友附议，有人举双手赞成，说是保护医护人员，也有人说施暴者健保卡应该全面注销。网络舆论几乎一面倒。网络平台发起这样的一个联署，真的代表社会的一个愤怒了健保卡的注记，它有一定的一个医疗的功能了那是不是适合来做太多的其他的一些用途？那恐怕监察院也会有意见。至少我们今天看到它有加注，那至少我们看到了，我们会提高警觉性。那我们在应对的时候，我们也要特别小心一点点。疫情严峻时刻，谁也没想到白衣天使竟会遭确诊者攻击。现在洪姓男子被转送戒护病房，但他的种种行为早已让广大的民众愤愤不平。记者陈子阳、林秉洲台北报道。